大家看，这就是那个宁死都不愿意信仰神灵的大夏国。此刻，他们正遭受灭顶之灾。看起来大夏国快完蛋了。哟西！明明只需要献祭1000万人给神灵当祭品就能保平安，非要把那些低等贱民当人看，活该！我们才不信这种邪神！我看他们是偷偷试过召唤，结果神灵根本看不上他们吧？哈哈哈！你这个只有几百年历史，所以召唤不出神明，只能成为别人奴隶国的国家，有什么资格说这话？大夏国要不要学习老鹰国，投靠我们樱花国的八岐大蛇？我们一定像对待老鹰国一样，好好对待大夏国人民。滚！要投靠也是投靠我们大象国，你一个小岛国算什么东西？你们也别得意，你们每天都会随机死50万人给邪神吃，迟早要你们都会被邪神吃光。至少我们现在还活着，而你们即将要成为妖魔的美食了。局长，大夏国的防御全线溃败了，完了，全完了。不如我们也信仰神灵吧，求求那些神灵救救我们！不可能，我们夏国人就算死也要死在战场上，绝对不碰那些吃人的邪神。这就是我的故乡，几十年不见，怎么变成这样了？恭喜宿主回到了地球，怎么样？系统我很强吧？强个屁！我都在原初世界升级成准地了，你这个系统才出现。你别生气嘛，宿主，只要你在地球上多做有利于大夏国的事儿，就可以积攒积分，到时候可以直接帮你升级成大帝哟。不用你说，我也会这么做。你和我样貌有几分相似，应该是我的后人吧？特别行动局局长，哼，看来我的后人混得还不错。啊，你是老祖？如果你真是老祖，求求你救救大夏国，救救！放心，去。从此刻开始，夏国境内妖魔尽行，擅助者死。什么？不可能，绝对是假的！为了把那些 S 级货种引到夏国，我们可是血祭了整整一座城。Oh fuck！ 我说为什么我国一下子损失了上百万人口？原来是你们搞的鬼！你们就这么对待盟友的？什么盟友？你只是我们的奴隶国。狗咬狗。老鹰国，既然樱花国不仁，不如投入我大象国的怀抱。我们的神油能治愈一切。滚！喝你们的恒河水去！等八岐大神降临，你们通通都要跪下做奴隶。好了，大夏国保住了，我可以安心闭眼了。我让你死了吗？谢老祖再造之恩，徐家子弟愿为老祖赴汤蹈火。别说，我还真有事拜托你。老祖有何吩咐？那个，现在你家在哪儿啊？啊？谁啊？稍等。
你找谁？她就是我的侄孙女吧？我能感觉到她体内的异禀天赋，不愧是我的侄孙女。我是你爷爷的旧识，来看看她。你来的有点晚，爷爷他……快跑！耶，跑，往哪儿跑啊？许倩，乖乖的收手就行，当我们八岐大蛇的祭品吧。魏政委，你曾经也是大夏人，竟然敢信樱花国的邪神，你不觉得可耻吗？我主给了我强大的实力，让我拥有超凡的力量。你看现在的我，捏死你们就像捏死蚂蚁。好好的一个人，怎么长了撮这种狗才会留的胡子？看着真碍眼。哪来的小白脸，找死！身为大夏子民，膝盖软了也就罢了，连审美也跟着扭曲，当狗很光荣吗？牙尖嘴利，既然你急着投胎，我就成全你。立树，蛇影杀！叔叔，你快走，我来挡住他！造事！怎么可能？让你尝尝我们樱花国的守护兽！哼，雕虫小技。怪我！可以和解吗？下辈子吧。叔叔，哎，你快跑！杀了樱花国的人，他们不会放过你的。神，不过是一条狗。是狗，你快跑呀！看叔叔的吧。真气化形，有点道行。夏国人，你来此何事？限你3日交出樱花国控制权，否则杀无赦。哪里来的疯子，竟敢命令本神？你只有3天思考时间。不用3天，我现在就吞了你。蝼蚁般也配叫嚣？既然你有取死之道，那就成全你。饶命！我愿交出樱花国，我愿为奴为仆，终生侍奉你。樱花国的神当我的奴仆，太掉价了。你是在做梦吧？叔叔，你消灭了樱花国的神明，你是神明吗？我是你叔公，刚才你说你爷爷怎么了？我爷爷已经油尽灯枯，还剩最后一口气。那没事了，快带我见你爷爷。原本想细水长流，可恶的夏国人害我吞噬这岛国众生，再去生夺了你们大夏国。你是弟弟？哥，是我，长青回来了。回来了，终于回来了。你是真人还是我在做梦？是真人，不是梦。真的是你，看见你，我可以瞑目了。爷爷，我没让你死，阎王也不敢受。舒祖父，你给爷爷吃了什么？我这是在哪儿？
到了天国？不，还在人间。哥，是我把你拉回来的。你救的我？大夏国手都说我无药可救了。爷爷，您变年轻了。这怎么可能？这是玉髓丹的功效，可以洗髓伐骨，重塑生机。玉髓丹，长青，难道你修仙了？哥，你还是这般敏锐。弟弟，你终于回来了，我想死你了，整整80年啊！这80年我没一天不再念叨你。哥，是我对不起你，若非当年为了照顾我，你也不会蹉跎半生才成家。自家兄弟，不说亏欠。既然你有这般通天彻地的本事，哥有一事相求。哥，你说，别说1件，就算是1000、100件我也同意。啊，哥，你这是干什么？求长青仙人出手，救救大夏，荡平境内妖魔。求老祖宗答应。是我贪心了，虽说你已得到，但这要求确实强人所难。哥，你想哪儿去了？我回老宅之前，已经顺手把大夏境内的妖魔全宰了。全宰了？弟弟，你是不是在哄我开心？你弟弟几时骗过你？不仅是大夏境内，就连樱花国那头8岐大蛇也被我斩了。爷爷，是真的，我亲眼看见仙祖斩杀了8岐大蛇，那场面。仙祖，大事不妙！情报传来，樱花国的8岐大蛇，他杀向大夏了。天照大神啊，8岐大蛇疯了吧？祭品我们一次都没少过呀！早说过那是邪神，供奉冷血畜生，还指望他讲感情？哈，活该！估计是你们总拿咱们外国人当饲料，他执念了吧？救命啊！谁来救救我们？大夏国的仙人，求求你们，看在邻居的份上，不救！忘了你们干的好事了，献祭几10万盟友，引妖魔入大夏，这是天道好轮回。我们知错了，求原谅。无论过去还是现在，我们都罪孽深重，我们真的悔悟了。你们不是悔悟，是知道自己快死了。8岐大蛇已经吃光了樱花国内所有的活物，正向大夏边境逼近。哎呀，看来下手轻了点，居然让那长春缓过气来了。啊，仙祖，你是说，刚才他想抓我乖侄孙女当祭品，我就随手一道分身把他拍死了。是真的，仙祖稍微一用力，那蛇就成一滩了。啊，这也是仙祖的手笔。谢仙祖救爷爷，如今大夏危在旦夕，恳请仙祖出手，许家上下愿肝脑涂地，助您斩妖除魔。啊，这次我不去。啊，为什么？这种货色，你女儿就能解决了。啊，我去打神明？啊，仙祖，倩倩才多大，那可是神明，是与您同层次的存在啊，这个玩笑开不得。不行，我绝不同意倩倩去送死。帝国，不得无礼。长青既然开口，自有他的道理。侄孙女，我感到你体内潜藏着惊人的天赋，告诉叔公，想不想变强？敢不敢为大夏执剑斩邪神？想。好，许家儿女没一个是孬种。乖女儿，爸爸尊重你的选择。好，不愧是我的血脉，叔公这就助你脱胎换骨。此剑名为轩辕剑，是我年少时最喜欢把玩的玩具，现在便送你。谢仙祖赐剑，侄孙女儿这就去斩了那8岐大蛇。去吧，尽管放手去干，天塌下来，叔公给你顶着。
大夏现在要面对的是远超 SS 级的神灵，夏国还能撑多久？夏国，让我们一起为大夏默哀。不宜自寻死路。人类最引以为傲的科技，在他面前竟如此脆弱。请赐予我们力量！去吧，我的信徒，把夏国夷为平地。孽畜，休得猖狂！劝劝他，真的没问题吗？孩子，信老祖宗吧，他绝不会拿倩儿性命开玩笑。你终于来了，现在的我比之前强数万倍，此刻便是雪耻之时。杀你何须本座亲自动手？我家晚辈足矣。怎么可能？地位的大夏血脉竟有此等神力？邪神，不过如此。我是神明。什么？这女人是怪物吗？明明昨天劫持她的时候，她还只是个凡人。这是什么天体？为何能压制我的神格？这是足以毁灭大夏的密室黑焰，你若敢躲，你身后的大夏就会灰飞烟灭。无妨，长了便是。这可是我斩烧本源的一击，你怎么可能？饶命！先是饶命！小蛇愿做大夏国的看门狗，有事守护大夏国运。我操，那可是神明啊！这就咋了？以后地球还有谁敢动我们大夏？邪族，大夏总司令希望能亲自拜会您，当众感谢您的大恩。虚名罢了，见面就不必了。这点功劳算在小剑头上就行。这怎么能行？先祖你对大夏做了如此高的贡献，怎么能？我决定的事，我也不许别人强迫。李国，听长青的吧。长青，我们先走了。自我介绍一下，我是奥斯卡霍尔，来自……停！我对蝼蚁的名字和来历没有兴趣，有屁快放，没话就滚。我们老鹰国的元首非常有诚意，想邀请阁下去一趟大洋彼岸做客。区区蛮夷首领，便配上我去觐见？想见我，让他自己滚过来。许先生话别说太多，看看这个，我想您会改变主意的。你们这是在玩火？看来这筹码很有分量。您当然可以动手，但只要我没按时回去汇报，这照片上的人下场可能会很惨哦。许先生，专车已经备好。哼，老鹰国这么着急找我，想必很着急。我们现在就到地方吧。你做什么？What？ 你怎么进来的？奥斯卡他死了？抱歉，忘了给他护体真气了。凡人的肉体强行横渡虚空，就像被扔进绞肉机里滚了一圈，确实挺痛苦的。你好，许先生，我是老鹰国的猿。我对蝼蚁的头衔没兴趣。他今年96岁了，终身未嫁。听说就是为了等你回来，真是感人的爱情啊！你们想死吗？不，许长青先生，我们只是想请你守护老鹰国。如果是寻求庇护，夏国一向乐于助人，走外交途径即可。No， 你搞错了。我不是要你当盟友，也不是当神明，而是要你当老鹰国的超级员工。你这是认真的吗？我是认真的。我们已经规划好了老鹰国重回世界霸主的秩序，我也将是有史以来最伟大的元首。不愧是一群流放罪犯建立的国家，
无耻得一脉相承。你不懂，没有人比我更懂如何统治世界。曾经我们让世界美好，现在你需要帮助老鹰国再次伟大 ，Make Eagle Great Again。自恋狂。什么？你竟敢把伟大的事业说成是自恋？把掠夺美化成自由，把霸权包装成拯救。几百年了，你们还是只会玩这一套，令人作呕。够了！你只是个有点超能力的暴发户，根本不懂世界。总之，不想让你心爱的人变成一滩肉泥，就乖乖听话。我看未必。你说一下自己想怎么死？年轻人做事要动脑子。我在他体内植入了纳米毒素，离开培养液3分钟就会暴毙。解药只有我有。你现在跪下来求我，或许……该死，那是东方的巫术吗？连纳米毒素都能解。如果他被治好，我绝对活不了。先下手为强。开火，把它打成筛子！重武器，给我用火箭筒！导弹，发射战斧导弹，把它炸成灰！元首，那里是市中心，会有大量平民伤亡。我不管，为了伟大的老鹰国，牺牲是必要的。快发射！这是怪物！给我上核弹，战术核弹！你疯了吗？那是手作！没有人比我更懂现在的局势。他不死，我们都得完蛋！立刻授权，这是命令！是天国吗？长青，真的是你？是我，抱歉，我来晚了。睡吧，等你再醒来，一切苦难都结束了，你保证。飞高点儿，快跑！饶命啊！世界饶命啊！今天让你们尝尝被绝对力量支配的滋味。你要干什么？我也想看看你们的先进科技能不能挡得住他们。既然这里曾是流放者的国度，那就把这些妖魔流放到这里吧。都督阁下，全境沦陷了！阁下，许先生，真神，我知道错了。种什么因，得什么果。神啊，只要您肯收手，老鹰国愿举国归降，世世代代做大夏的附属国，做您的奴仆。现在想当狗，晚了，早干什么去了？我只是一时糊涂。大夏与你国往事无甚深仇，如果你一开始祈求我的庇护，我不介意随手帮一把。可你千不该万不该去威胁我最在意的人。我糊涂啊，那都是下面的人自作主张。求大人有大量，把我们当个屁放了吧。若是冲我来，我顶多当是被蝼蚁叮了一口，但动他就是死罪，绝无赦免。薛长青，我就算有罪，罪责也在我一人。可你召唤妖魔无差别屠杀，简直是反人类！你不会真以为这种小把戏能瞒得过我的眼睛吧？你现在是不是在想，等你这具肉身死后，就用堡里的替身计划的克隆技术让你借尸还魂？你等着吧，只要我的爱国意志还在，我迟早会带领老鹰国再次伟大。
你们老鹰国原本拥有10几亿人口，自从沦为附庸后，为了讨好那条蚯蚓，每天都要献祭10几万活人。短短几年，你们的人口锐减至3亿。如果我再晚来1年，你们这剩下的3亿人也会被吃干抹净，老鹰国将彻底灭种。这只是权宜之计，我们打不过妖魔，只能忍辱负重，庇护在神明身下，猥琐发育，等待反击的时机。那用10几亿国民的命，换取八岐大蛇赐予你家族永生不死的契约，这也是权宜之计吗？你在胡言乱语什么？我根本听不懂。听过搜魂术吗？那不是东方玄幻里的东西吗？难道你以老鹰国3亿国民的性命为祭品，换取你奎克家族在后神类时代的永生与荣耀？这就是你当初与八岐大蛇立下的血契。谎言被戳破后，剩下的就只有无能狂怒了吗？就算你知道也没用，民意会淹没你。抹杀3亿蝼蚁易如反掌，但杀人最好还要诛心。全体老鹰国国民听着，我许长青愿意为老鹰国国民留一条生路。哦，上帝呀！脑子里有声音，你们听到了吗？听到了，这是夏国仙人的恩赐，给你们留了一线生机，哪怕跪着也要接住。恩赐，我看呢是圈套，先找妖魔屠城，再假意施施，这是典型的恶魔行径。没错，所谓的惹怒仙人根本是个幌子，这就是想对老鹰国实行大棒加胡萝卜的驯化。少拿你们婆罗门 PUA 低种姓那一套来揣测我们夏国仙人。你说什么？诽谤，这是对我们信仰的侮辱。等着瞧吧，夏国仙人要的肯定是活人祭品，而不是惩罚元首。我会在老鹰国各地开启直接通往夏国的传送门，你们老鹰国的人民可以通过传送门来到夏国，你们只有15分钟。真的，我的身边真的出现了传送门，代价是什么？我们要付出什么？通过此门有2个条件：第一，过门者需要无条件服从大夏政府安排；2，15分钟内将为奎克有关政客押送至原白地地址。转过别去，这是糖衣炮弹，那是去当奴隶的，来我们大夏国苦修才是正途。fuck 的苦修，在大夏当狗也比去你们那儿当贱民喝恒河水强，连厕所都没有的国家少来碰瓷儿，我先认了。仙人，罪魁祸首奎克及其党羽已全部带到，我们可以走了吗？哈哈哈！仙人饶命啊！我只是一时糊涂，是被奎克胁迫的。我要为你马首是瞻，大仙万岁，仙人万岁！仙人开恩啊！我家中还有8只老母。都是这混蛋害的，是他惹怒了仙人，打死他！仙人，这虽然我们已经处决了，您的怒火平息了吗？求您给条活路。时刻在上，大夏的神明太过残暴了，简直是屠杀！残忍，这叫报应。既然是神，就该慈悲为怀。俗话说，放下屠刀，立地成佛。因为凡人的过错而动怒，这神明的格局未免太小了。少来这套，我们大夏不兴那一套，不会睚眦必报，但会以牙还牙。唉，大夏国和所谓的仙人戾气太重，难得清净。fuck 的境界！大夏至少能保我们一条命，你们那个所谓慈悲的神明，就是让连自己国人的贱民活得连狗都不如，还让我们冒险去死的风险来你们国家当贱民。贱民是前世的因种下的果，你们老鹰国就应该来恒河边忏悔种善因，而不是像狗一样对着夏国摇尾乞怜。傻子才去你们那儿，谁要去吃那用猪饲料做的咖喱？我们就算在大夏国做最底层，也比去你们那儿强。仙人，都是因为我们的失误，
才让石女士陷入险境。您为大夏力挽狂澜，我们却……不怪你们，该怪的人是我。这么多年了，我以为她早已嫁人生子，有了自己的生活，所以归来后未曾想过她。可谁知她竟等了我这么久。先祖，世事难料，这份深情，谁能未卜先知呢？就因为这一个未卜先知，我差点让她命丧黄泉，这是我的失职，也是我的罪过。别伤心了，你这不是都挽回来了吗？等把他治好后，你们一起好好弥补一下这几十年的遗憾，这才是男人该做的。哥，你还像过去那样，能把话说到我心坎里。仙人呐，有些事还得请示您。那几亿老英国难民该如何安置啊？是划拨樱花国旧土给他们，还是给予临时公民身份？都不行。将入境的老英国人划为劳役阶层，只保留最基础的人权，安排从事最底层的基建与苦力工作。啊，仙人，这会不会有损大夏礼仪之邦的国际形象啊？形象？你忘了他们是因为什么才逃到大夏的？我们是礼仪之邦，但也分对谁。他们是以亡国罪民的身份寻求庇护，给口饭吃已经是大夏最大的仁慈，不能给罪犯的便宜犯贱的机会。那万一老英国人抗议不愿意接受呢？这容易，如果不愿意，就把他们送回妖魔横行的老英国，让他们哪儿来的回哪儿去。这几天我谁也不见。明白，我这就去回绝。你们也先出去吧，我想单独陪陪他。夏雨，太好了，真的是你！没事了，以后都没事了。我说过，只要你醒来，我会解决一切的。太刺激了，这就是神仙的感觉吗？你竟然会挥手，就造出了一座城堡。这不过是举手之劳的事。这一刻，我等了几十年，终于。萨瓦迪卡，你好啊！我是大象国主神的分身，特地跨界前来拜访阁下。等一下，本座不是来打架的，我是……竟敢打断我的好事，找死！长青，夏雨，对不起，我以为没人会找我，所以没布下结界隔绝气息，是我的疏忽。没关系的，傻瓜，只要是你，什么时候都可以。我们继续。先祖，您可算回来了，出大事了！怎么了？大象国外交部刚刚发布通告，抗议您暴力外交，不懂礼数，要求您亲自去大象国下跪道歉，否则就替大夏宣战。现在全球网络都炸锅了。还没跟他们算账，他们要先反咬一口，谁给他们的勇气？他们并非单纯的口害，或者是大象国已经在喜马拉雅边境集结了数十万大军，装甲部队正在推进，看架势是真要动手。他们疯了，既然要打，大家奉陪到底。咱们都能跟妖魔打，还怕这群吃糊糊的？不，那样太麻烦了。大夏百姓被妖魔折腾这么多年，需要休养生息。为了区区一个大象国作为服务，先祖，
那您的意思是？夏国人听着，立刻让你们的先人给我们的神道歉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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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夏人识时务者为俊杰，立刻认怂才是你们的唯一出路。认怂！认怂！你觉得他们到底想干什么？有可能是想摆出强硬的姿态，让我们害怕。就凭这搞笑一样的装备？帮我接通莫里斯·迪莫，我得亲自探探虚实。是。哟，终于肯露面了，夏国司令。我是夏国战区司令陆飞光，莫里斯元首，我想询问一下贵国在边境集结军队的真实意图。意图很简单，让你们那个所谓的先人立刻滚到我们首都来，当着全世界的面给我们大夏国的神明下跪道歉。元首阁下，这里是加密频道，没有外人，你可以不用说这些场面话。是不是有什么难处，还是需要什么台阶？什么乱七八糟的，听不懂人话吗？我说了，让你们的先人下跪道歉。要不我们找个没人的地方，面对面好好商量一下。他慌了。他语气都变了。行，算你识相。10分钟后，我们在边境宫殿见面。外面什么情况？目前大相国在边境集结了30万大军，还有几千辆坦克和几千架飞机。行了，你们撤吧，剩下的交给我。我10分钟清场，不耽误回去喝石家玉煲的汤。别，先人且慢，我们已经通过专线联系了莫里斯·迪莫，10分钟后会进行私人秘密会晤。谈？还有什么好谈的？真打算让我给他们磕头认错？不，先人你误会了。我相信莫里斯这样做肯定是想达成什么别的目的，这是可以商量的事儿啊。道理是这样，但你有没有想过另一种可能？他们没有那么深沉的算计，单纯就是脑子不好使。绝无可能，能混到国家元首的位置，怎么可能是蠢货？莫里斯先生，这里没有记者，贵国到底想要达成什么目的？我的要求说得很清楚，让那个所谓的夏国先人在大象神前面下跪道歉，最好再行个3跪9叩大礼。我们不妨坦诚一点，亵渎神明必须付出代价，让他去磕头。这帮人不是装强硬，而是真的蠢。迪莫先生，是贵国的神灵擅传我们先人的私宅在先，让我们道歉，于情于理说不通，恐怕没什么好说的。不道歉，那就开战。这家伙是不是在跟我玩心理战？算了，为了大局，我把姿态放低一点也无妨。我军愿意主动后撤10公里，这面子够大了吧？哼，果然怕了。大相国崛起就在今朝。看在你们态度还算端正的份上，让那个姓许的在公共场合向我们的神像鞠跪90度，这事儿就算过去了。他不会真这么蠢吧？莫里斯先生，这就强人所难了。这样，我们换个实际点的。夏国愿意无偿向贵国提供100亿吨玉米。多少？100亿吨？当真？千真万确。天哪，这可是100亿吨粮食啊！没了这批玉米，你们那3亿难民吃什么？哦，他们啊，随便对付一下就行，基本就是供应点炸鸡、鸡蛋，天热的时候配点西瓜，饿不死。陆飞光，你在羞辱我吗？啊！莫里斯先生何出此言？这些在大相国都是贵族才能享用的顶级美食。啊？顶级美食？竟然说拿去喂那些比贱民还低级的难民，是在嘲笑我们吃不起吗？这关注点也太清晰了吧！误会，天大的误会！我那是吹牛的，其实哪有那么好，就是随口一说。实际上啊，实际上可能就是顿顿窝窝头，还不能保证3餐呢。我就说嘛。是。那莫里斯先生，这100亿吨玉米归你们，那咱们这事儿是不是就翻篇了？想得美！这怎么可能？
莫里斯先生，请问还有哪里不妥？你想的太简单了，你刚才那是对大相国元首的戏弄，是对强权的不敬。那你到底想怎样？这100亿吨玉米必须由你们那个姓徐的仙人亲自运送，他们得像牲口一样，一步一步拉过边境线，最好还要背着我们的神像。莫里斯，你不要欺人太甚！欺人太甚，这是恩赐。在大相国，牛是圣物，让你们的先人像牛一样替我们干活，是在抬举他，甚至还要全城全网之。你疯了！去你大爷的恩赐！我真他妈错了！我把你成了正常人，我以为你在搞政治博弈，你他妈就是单纯的脑干缺失，蠢的没影儿，蠢的无药可救。当正常人的我也真他妈蠢！呸！让我们的先人给你们大相国当牛道歉，你们也配？也不看看你们几斤几两！野蛮人！你闯大祸了，你知道后果吗？来，你说说有多大祸？大军会踏平相国，攻占你们的首都，把你们的男人变成奴隶，女人变成……凭什么？凭你们从万国博览会上淘来的2手破烂武器，还是凭你们那些连地位不如牛的贱民？你在小看伟大的大相国？不，我不是小看。我是把你们当垃圾，立刻滚到你的国家，集结你的军队，我让你见识见识什么叫差距。你真打算放我走？你难道不知道，只要我回去，大相国的铁骑立刻就会踏平这里？你还真把自己当盘菜了。回去告诉你们的人，洗干净脖子，大夏军队随后就到，滚！战友们，我本以为大相国只是穷疯了，想以此为借口讨点饭吃，所以我放低姿态，想要和平一个机会。为此，我丢了大夏军人的脸，我向大家道歉。这件事，我事后会向上面请罪，但现在我就问大家一句：这帮把我们当软柿子捏的杂碎，该不该打？哼！大象小儿欺人太甚，真欺我大夏无人吗？打死这帮狗娘养的！打死他们！好，不仅要打，还要打得漂亮。我命令，此战我们要以零伤亡的代价全歼来犯之敌。在座的各位，哪怕少1根头发都是失败，有没有信心？有！我许立国请战，愿率10人先遣队直插敌后，给这帮蠢货来一个中心开花，打一个漂亮的0伤亡样板。立国，你是仙人之后，这种尖刀任务太危险，你还是……司令，大夏军规第1条，战场之上无亲属关系，只有长官与士兵。您刚才是在公然破坏军队纪律，我有权向监督组检举您。好小子，不愧是许家的人，有种！特战营所有人随你挑，哪怕是你想让我给你当副手都行。司令不行，您太胖了，会拖慢小队的战术动作。臭小子，反了你了！听好了，人你带走，但我有一个死命令，怎么带出去的就怎么给我带回来。但这10个人里，哪怕有1个人掉了一层皮，老子唯你是问。是，若有伤亡，许立国愿军法处置。将士们，这一仗我们要把大相国的脊梁骨打断，让他们世世代代都记住大夏军队的阴影，也让新人看看咱们大夏男儿的血性。杀！时隔100年，大夏依旧是那头腾飞的巨人。会受到出生的炮兵啊！我们引以为傲的皇家炮兵团在干什么？为什么不反击？报告元首，炮兵阵地没了，对方好像有几个幽灵一样的特种兵摸到了后方，我们的炮手还没看见人，就被全部爆头了。几千人，怎么可能有这么大规模的渗透？那些贱民敢死队呢？让他们冲上去当肉盾啊！敢死队！听说这边大夏军喊话，不想管饭，军队有炸鸡，还有牛肉，他们全扔了枪，过去排队领饭了。混蛋，这是作弊，绝对是那个仙人在作弊。既然他不讲武德，就别怪我，我要召唤大象神。别动，我想通知你一件事。
所有人已经被我们10个人包围了。站起来！都给我站起来！谁允许你们投降的？混账！是群废物！可恶！给你东西，区区10个坏人，就把你们吓破了胆，有何用？果然，多美男子的血肉有点嚼头，比那些瘦骨嶙峋的贱民强多了。伟大的大象神啊！这群大夏人卑鄙无耻，利用邪神作弊，求您降下天罚，毁灭他们！大夏国，卑鄙的是你们吧？说好不用神明。凡人，告诉我，你们潜藏的部队藏在哪里？主力，对付你们这群乌合之众，我们这10个人都嫌多。尽心思，我成全你。这就是所谓的神，还没我家的猪耐砍。结了无数的身体防御。凡人，协助神灵，看招，法相天地！小小的蝼蚁，化为妖泥吧！我的法相天地！这个国家的元首没有自知之明，神也一样。让你见识真正的绝望！毁灭死光！这一击摧毁整个东洋！神啊，这样连大夏国也会一起毁灭的！闭嘴！这群废物的死活与我何干？什么鬼？我的鼻子又断了！完了，神也被虐了！我操，仙人牛逼，大夏特种兵牛逼！作弊，这绝对是作弊！那个女人全靠那把神剑，有本事让她放下武器，空手挡！怎么，还想继续玩吗？求大夏仙人饶命，小生有眼不识泰山，我们投降。大夏所有的经济损失，大相国10倍，不，100倍赔偿。大夏的损失，我们大夏国就是砸锅卖铁也会补上的。喂，我功不可投，看懂了所谓的剑了吗？啊，没什么了不起，就靠那把剑，夺走，我就能反败为胜。这怎么可能做到？那女人强的是怪物一样。动动你的脑子！大夏国的男人不是最擅长对付小姑娘了吗？发挥你们的肮脏的天赋，想办法把剑弄过来。密谋完了吗？你们那点微弱的脑电波，吵得像苍蝇一样。你能听到神念传音？还有，收起那点龌龊的心思。我这孙子手里的剑，只是我少年的玩具而已。劝你们赶紧投降！大相国的人民要是在我叔公的治理下，日子会比现在强100倍。大相国的所有子民听着，若大夏国接管此地，我以许长青之名起誓，自明日起，无论高低贵贱，即便你是所谓的贱民，玉米粥管饱，每日1颗鸡蛋，每周1顿炸鸡，且尔等再无需担忧成为邪神的祭品。那个声音直接钻进我脑子里了，你们听到了吗？听到了，真的吗？每天都能喝饱那种金黄色的玉米粥？你们担心的不应该是能不能喝到玉米粥，而是能喝多少。我们这多余的粮食只能用恐怖来形容。准备好喝玉米粥喝到吐吧！如果这是真的，我愿意投降。国内每天都是赢，可我能吃的东西却越来越少，每天还要担心贱民死光了后，我被当成祭品怎么办？我的信仰之力断了！莫雷斯，想办法，我们都要完蛋！拼了！为了大相国的荣耀！小姑娘，来，看这里。不愧是大相国的人，
挺符合我对你们的刻板印象。时间到手了，我赢了，你死定了！死吧！我说过，他只是我的玩具，既是救主，他又怎敢伤我分毫？这怎么回事？大夏仙人，救命啊！我愿为奴为仆，唯命是从。救我一命！有一个秘密要交代啊！就是我的小主先生。你身后的主子，我岂会不知？直到死，你还是这般不知天高地厚。司令，是我无能，带去的10个弟兄都挂了彩。这不怪你，谁能料到对方的神明会无耻毁约？你仅凭10人小队就俘虏了大相国整条边防军，这份战绩足以载入史册。说得对，也不看看是谁的种，好像的。立国，我已经向组织递交了辞呈，并举荐你接任总司令一职。啊？什么？司令？这万万使不得！您正值壮年，怎么能……听我说完，立国，我这个司令是在大夏内忧外患、妖魔环伺时上任的。如今许仙人横空出世，妖魔荡尽，樱花、老鹰、大象三方强敌灰飞烟灭，大夏的国运已变。现在需要的不再是盾，而是一把锋芒毕露、能开疆拓土的剑。显然，你比我更适合当这把剑。可是，陆司令看得通透，大征之事不进则退，你是最佳人选，莫要推辞。司令，您的栽培之恩，立国永世不忘。行了，大老爷们儿别搞得这么煽情。许仙人，关于大相国，您的意思是彻底接管？当然，以前是因为大夏物资匮乏，还要顾及国际舆论。现在哪怕是为了大相国的人民，也应该彻底接管，好好整治。我也是这么想的。占领之后，至少那边的老百姓能吃上一口热乎饭，军人也不用再在军队里吃那种猪饲料煮的糊糊了，这是积德的好事儿。大人谈正事，你一个小丫头片子插什么嘴？去厨房帮忙。啊，我怎么就不能说话了？不，他说的很有道理。看来我确实该退休了。这事儿看他还没一个小姑娘透彻啊。小姑娘，嘿，陆伯伯，您可别小看人，那2个邪神还是我亲手斩的呢。是，咱们倩丫头是大夏最硬的拳头，将来成就不可限量。哎呀，有叔公在，我哪里敢称最强嘛？先祖，抛开这些，我心里有个问题想请教您。但说无妨。先祖，大将神临死前提到的那个幕后主使，你说你知道？我知道。爹，那些东西比所谓的邪神更恐怖吗？如果是那样，大夏必须提前做好准备。不必惊慌，你们该吃吃，该睡睡，剩下的事交给我。仙人，您的神通我们有目共睹，但兵法有云：知己知彼，百战不殆。若那幕后黑手真的是凌驾于邪神之上，我们一点准备都没有的话，司令说的对，先祖，这关乎国运，您就别卖关子了。罢了，说再多也是苍白的表达，我就用事实说话。我现在就去把那所谓的幕后黑手抹除。弟弟，你把我们带到老鹰国废墟做什么？这里宽敞，也没活人，既然要动手，自然得放得开手的。这是什么怪物？这是那个邪神的幕后黑手。什么？难道他一直潜伏在老鹰国的地底下？非也，他本无实体，存于在高维的精神位面，是我强行赋予了他实体，把他拽到了这儿。也就是说，这种不可名状的恐怖存在被您随意拿捏？那是自然。如果这恶心的东西到底是什么？我们的宇宙并非唯一，除了我们身后的物质宇宙，还有科技宇宙、修仙宇宙以及纯粹的精神宇宙。难道之前的邪神和妖魔其实都是？没错，他们本是同源，他们入侵的目的就是圈养人类，收割信仰，最后吞噬殆尽。吞噬？难不成那些妖魔其实……正是人类转化的养料，在香火大世界，这被称为皈依，
制造恐惧，逼迫人类信仰。竟敢打扰本座陈年！睡醒了就滚出来吧，小瘦瘤。放下他！我先免罪，你身边的这些罪犯，让你尝尝恶味。这不可能！你是更高维度的上位者。现在知道你刚才的话有多无知了。这是什么？看见我不会燃烧。大光，摩天指。老弟，这手段简直如神迹一般啊！叹为观止啊！难怪仙人从始至终都如此从容。先祖，真的这么简单就结束了？这真是邪神背后的主宰？不是他太弱，是我太强。对我而言，所谓的幕后黑手，不过是强壮一点的蝼蚁罢了。可是，该死的人类，该死的大夏仙人！本座原本是能劝人类彻底沦为邪魔，但进行收割。既然被你拒了，那就别怪我提前发怒了。这就是完美的躯体。哦，这回看起来稍微耐揍了一点。稍微耐揍？凡人，你对力量一无所知。如果你只有这点搬砖的力气，建议直接一头扎进太阳里自毁，省得丢人现眼。你在羞辱神灵！别误会，我没有羞辱你，我只是在说你是个垃圾。放肆！既然你想见识神的力量，日月逆转，乾坤颠倒，看见了吗？这个星球的昼夜皆在我一念之间，我就是这里唯一的主宰。可就完了？许仙，只要你肯臣服于我，做神的伴侣，我就赐予你永恒的生命。嘿，这个人皮的肉球，本小姐太领你的反胃。不识抬举，那你们呢？做梦！好，既然你们急着找死，那我就抹除这颗星球，去下一个宇宙寻找信徒。你也太把自己当回事了，这种把戏也能叫神迹？我再给你5分钟表演时间。既然你想看，那就让你见识真正的绝望。天星陨落。引动星辰，这才像点样子嘛。这种级别的灾难，就算全球核弹齐发也挡不住。仙人能见证您的风采，死而无憾吧？搞什么离婚5年？你看着周围有一点要毁灭的样子吗？这怎么可能？引力呢？潮汐力呢？为什么地球没有崩溃？是你竟然能压制2颗星球的引力场！不得不说，
你能拉动月球确实有点厉害，但既然你能拉下来，我又为何不能稳住它？那我就把整个月球砸在地球上，看你怎么办！超时了，虽然这景色不错，但该结束。完了，我已经张开了绝对防御结界，只要再过10秒，月球就会撞上地球。借你发夹一用。俗泥。一枚发卡，巅峰的我竟然输给了一枚发卡。不是发夹强，是用发夹的人强。牛逼炸了！还得是新人，一出手直接秒杀！什么狗屁的大象神，都去死吧！从今天起，我只信大夏的大象仙。Oh my god！ 大夏仙人，你就是上帝，你是我们唯一的救世主。仙人，经过于有田这次肆虐，除了大夏国和大象国受您庇护，其他地区的人类，几乎绝迹。啊，绝迹？有这么夸张吗？粗略统计的话，目前大夏和大象国以外的全球幸存者加起来恐怕只有几十万人了。这未必算是一件坏事。啊？为什么这么说？人少了，纷争自然也就少了。既然旧秩序已经崩塌，我们大夏国正好可以放开手脚，去建设一个真正和谐的人类文明。我明白您的意思了，先祖，您是说这是一个让我们大夏人名正言顺接管全球大陆的契机，对吧？你说的对，我们曾经推动全人类发展的2带3路，过去总是因为那些帝国主义遗留的矛盾而步履艰难，止步不前。我懂了，也就是说，现在那些帝国主义的绊脚石已经彻底消失了。我们可以尽情利用大夏的制度优势，代表全人类去规划未来的发展了。这么说来，这确是千载难逢的良机。如今世界秩序崩塌，正等着我们大夏挥毫泼墨，重塑乾坤。立国，事不宜迟，我们立刻向组织汇报这个方案。好，走。恭喜宿主，您已圆满完成祝大夏强国系列任务，系统即将为您发放终极升级奖励。系统，你终于舍得出来了，我还以为你死机了。谁让宿主你强的离谱嘛！人家本来想在危急关头闪亮登场救你于水火，结果压根儿没给我出场的机会嘛。行了，少贫嘴。我的奖励呢？奖励生成中，3天后发放。届时宿主将直接晋升为大地境，并解锁万界穿梭功能，可自由往返原初修仙界与当前世界。你是说真的？我可以自由带人穿梭2个世界？当然，本系统童叟无欺，thiên意第一。太好了，这样我就能带他们去修仙界，追求长生大道了。不过，为什么要等3天？因为3天后，大夏将迎来复兴路上的最后一道结束，宿主必须清除这个障碍，才能在大道上圆满。行吧，区区3天，我等得起。陆飞光，最近大夏在国际上的局势如何？先祖，哪还有什么国际呀？现在全球目光尽在大夏。是啊，除了南边的大象国，其余土地上几乎找不到人类了。看来大夏确实到了该考虑全球接管、推行人类命运共同体的时候了。我有预感，大夏即将迈入前所未有的巅峰盛世。佳宇去买酒水，怎么去了这么久还没回？放了他！哎呦，我劝你最好收起这副吓人的表情。本神胆子小，手容易倒。我现在只要小拇指轻轻这么一弯，它可是会碎掉的哦。住
住手！你是谁？抓他有什么目的？自我介绍一下，吾名萨蒂，西方神明。西方的神，你不是入侵的那些妖魔 ？No No No！ 别把我和那些低等生物混为一谈，我是正儿八经的神明。今日来此，是为了向你要回我的信徒。信徒？没错，我感应到我残存的几十万信徒以及老鹰国的后裔就在大夏境内，把他们还给我。这女人你带走。还给你？你这口气好像是我强抢了人一般。毁在他们身上，他们有选择的权利。凡人岂有选择神的权利？检测到宿主面临危机，本系统终于等到这个终于等到出场的机会啦！检测到最佳时机，宿主是否立刻将石佳瑜女士传送至安全地带？确定，立刻送走。这是空间法则，一个连于有田那种货色都不敢面对的废物。住口！如果你一开始好好商量，看在同为守护阵营的份上，我也许会考虑，但现在绝无可能。一介凡人妄想对神动手，新世界里不需要你这种占着茅坑不拉屎的烂神。好，这不是吃罚酒。怎么可能？我的身体，这不可能！你是不是以为只要世间还有人对你存有一丝信仰，你就拥有不死之身？但如果这世上连一个信仰你的人都没有了，你会如何？不可能！我在西方经营数千年，怎么可能一个信徒都没有？不信，那就让你死个明白！烂神！烂神！去死吧，烂神！这怎么可能？不是说凡人越绝吗？对神的信仰就越虔诚吗？那也得有个限度。人类的终极本能是延续种族，在灭种危机面前，你选择袖手旁观，他们凭什么还要把希望寄托在你这种废物身上？不，这不可能！我经营了几千年，我不可能会没有信徒。不要，求你饶我一命，别杀我！饶你？凭什么？只要你饶了我，我愿意立下血誓，做你最听话的一条狗。听起来倒是不错，但是我拒绝。你动了我的女人，从那刻起，你的结局就只有死路一条。恭喜宿主，大夏复兴之路的最后一块绊脚石已被粉碎，奖励已发放，恭喜宿主晋升为大地境。这就是大地境的力量吗？比之前强横了何止100倍。接到万界穿梭功能已激活，宿主即刻起可在修仙本源世界与现世之间自由往返，不受限制。佳宇，抱歉，让你受惊了。我没事，连皮都没破。我知道你会来救我的。县主，您要走？没错，如今大夏内忧外患皆除，我已没有继续留在此界的必要了。可是大夏还需要您呐！您是我们的定海神针，我们……废光，你要明白，只有我离开，大夏才能真正实现人类命运共同体的宏愿。倩倩，我们也走吧。怎么了，倩倩？叔公，我不走了，我也想留在这里。这丫头竟然能说出这种话，真是让我刮目相看。倩倩，你不是一直嚷嚷着要飞天遁地吗？爸，未来谁也说不准，万一再有新的危险出现呢？大夏不仅需要你，也需要人守护。小姑娘，你不用给自己这么大的压力。陆叔叔，您之前说过我会成为大夏最锋利的矛，难道是骗小孩的吗？这当然不是。好侄女，没想到你竟然有这般觉悟，我不得不承认，叔公之前太小看你了。这才哪儿到哪儿啊？好，那叔公就拭目以待了。大夏不缺一个退休的老人，他也不缺一个爷爷，但你那个世界缺个大哥。好，那我们3人返回原初世界。怎么样，宿主？怎么会这样？
长青，这里发生过大战。嘿嘿，虽说原初圣地已经覆灭，这个废墟底下指不定还埋着什么宝贝呢。你怎么这么快就会？说，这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我说，别杀我！讲。是卢洪长老，趁您离开之际，里应外合引入无极魔宗，攻陷了圣地。卢洪，看来苏天哥并没有听进我的警告。苏天哥人呢？都被抓了，在无极魔宗。苏天哥，今天午时就要被公开处刑。饶命啊！我知道的都说了，我能走了吗？长青，午时处刑，时间紧迫，我们得赶紧去救人啊！不急，先坐，先尝尝这原初世界的美食。啊！午时3刻已到，行刑！我看谁敢！好一对苦命鸳鸯啊，真是感人。早让你入我魔教你不听，非要当个痴情种，这就是下场。本座让你亲眼看看你心爱的女人是怎么死的。我看你是脑子进水了，你的本体也不过准地修为，这分身撑死也就是个圣人巅峰，而本座可是刚刚突破了准地2重天。对付你这种垃圾，用分身我都嫌多余。放肆！这怎么可能？这不可能！一起上！就算他再强，也只是个分身。今天我们4个准地联手，还杀不死他！这怎么可能？区区一具准地分身，怎么会有如此浑厚的护体罡气？本座先睡1个时辰，这期间你们随意，不用客气。分身也是这般不知死活。闲杂人等退开！以血祭魔，大魔黄泉！欺人太甚！血咒天雷，给我落！错了！哈哈哈哈！许长青，你的死期到了！什么？这许圣主不是初入准地吗？为何仅凭一道分身就能防御住他们的进攻？ 3位宗主，助老夫一臂之
力。必杀修罗灭世人，这就是狂妄的代价。混账！老林头还敢无视我，脑袋留下来！什么？该死！怎么还有一场？还行嘛，居然打破了我的防风层。三位长老，别留手了，助我一臂之力。明白。先阵！这力量，许长吉受死！怎么可能？这仅仅是一个分身啊！陆魂，你确定他2个月前才刚突破准地？这像是刚突破的样子吗？刚才那一击足有准地6重天的威能，对一个主分身毫无作用。我也不清楚，不可能！不管他是什么境界，今天必须弄死这个分身！无极魔宗弟子听令，所有真气都献给我！哟，有点长进，有裂缝了，加油！我看好你们哦。混账！所有人听令，再给我传，让他见识一下无极魔宗真正的底蕴。再多一点，还要更多！这群蝼蚁，没想到关键时刻能炸出这么多油水。怎么回事？我的手拿不开了！我的精血，我的生命力在流失！救命！我不传了！我以为你疯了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把你们的一切都献给我吧！我感觉到了，准地9重的门槛就在眼前。要背叛整个无极魔宗吗？背叛？我就是无极魔宗。闹剧该结束了。什么？你不讲武德，卑鄙小人！卑鄙？那你们几千人围殴我一个分身，怎么算？还要用叛徒偷袭我原初圣教又怎么算？你明明说过你会设1个时辰，这1个时辰随我们变的。你脑子里装的是浆糊吗？兵不厌诈懂不懂？敌人的话你也信？无耻之徒！与其怪我无耻，不如怪你自己太蠢。若不是你强行连接所有人的真气，我又怎能一击重创整个魔宗呢？贪心不足蛇吞象，你想把对你忠心耿耿的部下变成养料，这就注定了你的败局。无极魔宗100万年的基业，今日便断送在一个蠢货手中。你要干什么？不要！这把万人血祭的刀确实锋利，快得让人感觉不到痛苦。你真的有感激杀绝吗？求许圣主饶命！我们无极魔宗愿降，愿并入原初圣教，做牛做马。圣主饶命！我们愿做奴隶，任劳任怨，绝无二心。别杀我！我有秘密要交代，是有人撺掇我们。圣主饶命！我们只是听命行事，我们是无辜的呀！你德高望重，总不能赖上无辜吧？无辜？3个月前，你路过张寡妇家，一时兴起想吃烤鸡，便抢人家王夫的棺材板劈了生火，逼得孤儿寡母上吊自尽。冤枉！绝无此事！冤，去向阎王解释吧。对不起，圣主，弟子辜负了您的栽培，让您失望了。18岁登临大圣之际，放眼古今也是凤毛麟角，你并未辜负我的栽培。是。
师傅，但你确实让我失望了。心性未定，恃才傲物，这次的教训要刻进骨子里，学会观察、敬畏，更要学会看清人心。是，弟子谨记师尊教诲。此间是了，这具分身即将消散，带受伤的师弟们回家的任务就交给你了。弟子定不辱命。这简直是地狱，都是圣主做的。是，圣主救了我们，我们得赶紧去救治其他师兄弟。楚罗，谢谢你救我。还有，对不起，以前是我眼高于顶，不该那样看轻你。我可是你师哥，就应该宽宏大量。长青，你是真的算无一策，这一步步的局，竟然和你预想的分毫不差。老弟，既然你早有准备，为何不一开始就让分身出手？何必让那群孩子遭这份罪？这些年来，这群弟子仗着圣体威名，愈发目中无人。尤其是苏天歌，18岁成圣，确实惊艳，但这天赋也成了他的障眼法，让他骄傲自大，失了敬畏心。其他弟子也好不到哪儿去。楚罗因为出身寒门，在宗门内遭受了多少排挤，这股风气我不喜欢。遥想我初来这方世界之时，也是人微言轻，饱受冷眼与歧视。如今我既已登顶，说我的宗门还延续这种陈腐的阶级偏见，那我这圣主岂不是白当了？弟弟，看来你提升的不只是修为，这份胸襟和格局，才真正像个一代宗师了。此次磨难只是开始，只能希望接下来的考验，他们能扛得住。接下来还有考验？自然，我可不信区区一个二流的无极魔宗，若是背后无人撑腰，敢有胆量对我原初圣教亮剑。诸位道友个个带伤，这是遭了什么难？龙轩，你少在这里猫哭耗子！你们无极魔宗干的好事，你会不知道？啊，天哥，你疯了吗？那是魔宗的人。相由心生，拥有这般绝世容颜的人，又怎会骗我？别过去，危险！龙公子，我们遭了暗算，差点就回不来了。是我管教不严，让你受惊了。刚才我真的以为要死了，那一刻最后悔的就是当初为什么没答应你的告白。哼，真是个蠢女人。傻瓜，没事了，一切都不算晚。天哥，小心背后！太迟了。师尊骂的对，我以前确实眼皮子太浅，浅到连你也觉得我是个说点谎话就会沦陷的蠢货。天哥，原来你是装的！吃过这么大的亏，若再不长进，我也没脸回圣地见师尊了。只是实力悬殊太大，硬碰硬，我们必死无疑。臭婊子，还学会动脑子了，可惜还是天真，区区一把凡铁，能奈我何？是吗？那你现在有没有觉得有点冷？这淬了九幽寒毒的匕首，凉快吗？龙轩，你太自负了。贱人！我抓住了你，斩断你的四肢，让你不得好死！别做梦了，寒毒攻心，神仙难救。怎么可能？不好，毒发被强行压住了！快，趁现在杀了他！杀！蝼蚁一群，本想拿你们当筹码挟，老家伙，
现在看没必要了。天哥，带大家走，我来拖住他，跑多远跑多远。楚罗，你这是送死！快走！若是全军覆没，我就是到了九泉之下，也无颜面对师尊。走，哪儿走？今天全都得死！是需要劈开一条生路。觉悟值得肯定，不过还没到那种地步，把命留着吧。苏天哥，做得不错，生死之间的磨砺和教训，胜过百年苦修。面对平日欺凌你的同盟，竟还能以命相救，你比为师强。刚才楚罗为了给你们博一线生机，甚至准备燃烧寿元。也就是说，在场每一个人的命都是楚罗给的。从今往后，谁若敢再对他有半点不敬，便是忘恩负义的狗。对此败类，我不介意清理门户，绝无赦免，绝无赦免，绝无赦免。哼，好一出师徒情深的戏码！你刚才若是直接动手，或许还有机会。可惜你废话太多，本座体内的毒早已完全排出了。不过只是一只随时可以捏死的蝼蚁罢了。蝼蚁，放肆！准地七重天！现在跪下求饶，本座或许会考虑你在俘虏营里少受2罪。龙轩，你可知罪？尔等打破100万年的互信公约，恨我教长老迎战天渊之境，行此卑鄙偷袭之事，罪不可赦。本座调制的毒，岂是你能轻易化解的？你今日之举，断送的是整个大陆的信任基石。若他日天渊浩劫再临，试问天下还有谁愿挺身而出，去填那个窟窿？你当真是我人族败类，大陆叛徒！你个卑鄙小人！你，哼！既然不会说人话，那就闭嘴！我早说过，你在我眼中不过是一只随时可以捏死的蝼蚁。怎么可能？我这一掌至少也有准地4重的威能，竟伤不了他分毫。若非中毒，怎会被你这般玩弄？那就试他一试。你这是何意？没别的，让你死而无憾而已。就算全胜又如何？你与我仍是蝼蚁，这便是我对你最后慈悲。狂妄！做要让你付出代价。好了，这是唯有步入高阶准地才能掌控的法则之力。这怎么可能？你初入准地，凭什么能以此手段化解我的法则？我说过很多次了，在我眼中，你不过是一只稍微强壮些的蝼蚁。放肆！本座方才不过用了不到1成力。你视我为蝼蚁，站在原地别动，接我这蝼蚁的一剑试试。依你，我便等你1个时辰。这期间，无论是蓄力别招，还是摇人救场，随你便。1个时辰？怎么嫌短？那便2个时辰吧，不能再多了。我的徒儿们还得回圣地歇息。既然闲来无事，
劳烦二位爱徒替为师烹玉壶茶。弟子遵命。汤色清亮，入口回甘，好茶。你怎么还愣着？莫非也想尝尝？星河寂灭，这一剑都是准地9重天阶，道基崩碎。废话这么多，我徒弟们都快困了。好，本座就成全你们，给我灭！这种力量，难道你已经成为正道大帝了？这不可能啊！如约才过片刻，但眼下你这般废人模样，也没必要浪费时间了。等一下，至尊饶命！至尊饶命！是我有眼无珠，冒犯天威。少累，那便连天理都不容。此气会如意噬骨，寸寸崩坏你的肉身，将你的痛觉放大1000倍。你会亲眼看着自己化为灰烬，在极致的痛苦中慢慢死去。徒儿们，随为师回宗。师傅，躲开！师尊，小心身后！3个老匹夫，可知罪？知罪。罪1，纵容下属囚禁圣教弟子，监管不力，视为渎职。罪2，龙君身为执事，不思弥补过错，反欲灭口，降赐未遂，罪上加罪。这家伙疯了不成？罪3，身为大能，却背信弃义，置原初事迹于不顾，是为叛界死罪。尔等不忠不义，罪恶滔天。今日本座便宣判，先天魔宗全宗登柱。连头还能有此等机智，你也算个人物。废话少说，上！哈哈哈哈哈！故弄玄虚，装神弄鬼，老夫差点就信了他那副不可一世的模样。不过如此，简直是滑天下之大忌。至于你们，不想死就跪下！痴心妄想！圣教弟子唯有战死，绝无跪生。我们与圣教共存亡，想让我们投降，除非从我们的尸体上踏过去。待会我会燃尽寿元，带师弟师妹们草。不，我们要死，一起死。你这是？今生没有答应你的告白，但我可以和你一同赴死。陈若师兄，我可是绝世美男，无数女人等着我去享用，岂能早坐在这儿？童君，为什么？本少爷乃是世家贵族，金枝玉叶，谁要跟你这种贱民一起死？属下愿誓死效忠清净少主。属下愿肝脑涂地，为少主马首是瞻。识时务者才是俊杰嘛。这小妮子真美，
拿来当我的私人丫鬟挺好。哈哈哈哈哈！还有谁想活命的吗？现在滚过来，我看谁敢！有骨气，不过你听本座一句劝，别做那可笑的舔狗。这女人便是你的玩物。我是守道，即便身后站着的不是她，我也绝不会向尔等卑劣之徒弯了脊梁。然而立誓宁死不跪。说得好！什么？好痛！宗主，圣主，救我！他究竟是人是鬼？你千不该万不该，不该将屠刀挥向自己的同胞。师尊，我有钱，我家族有数不清的灵石财宝，只要您放我一条狗命，全是您的。父亲，眼下是动手的绝佳时机。不急，让他杀，待他将自家弟子屠戮殆尽，届时原初圣教那些老不死，定会先找他清算。放心，因为此而想投降，乃人之常情，本座不怪你们。但若敢如他们这般对同门背后捅刀，本座必杀无赦。以后？你觉得自己还有以后吗？还要负隅顽抗吗？不如现在跪地求饶，或许还能留个全尸。你笑什么？我笑你们厚颜无耻，关乎整个大陆安全的誓言，你们视作废纸。如今这种卑劣的承诺，觉得本座会信？没想到你这老狗倒真修出了点门道，竟能看透这句躯壳的虚实。还在嘴硬，被说穿了吧？这便是你的遗言，还是说还要故弄玄虚？别急啊，单凭这具分身，确实没法陪你们4个高级准地玩尽兴，所以只能劳烦我的本体亲临了。玄虚，这场闹剧该结束了。这种威压，难道他真已震到大地？怎么可能？你仅凭一根手指的分身之力，就挡住了我的法则天道？假的，都是假的！我不信啊！既然都废了，就别浪费这一身修为。那个方位，应当就是你们先天魔宗的山门大殿吧？看来你们对自己逃跑的速度很有自信。这只能拼了！长青，看清楚了。所以呢？这一剑斩下，就算你能挡住，1000万里内的生灵也将尽数灰飞烟灭。这是狗急跳墙了？找死！挡不住了，这威压太强了！我们要死在这儿了吗？你想死就听我说，所有人收起防御，把真气全部输给楚罗，这是唯一的生路。楚罗这个烂好人，定会拼命护你们周全。开！不对，宗主，我们的力量没有扩散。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怎么可能只有这点范围？
殷嫔必死无疑，我不能死在这儿，绝对不能！闹剧结束，该宣判了。欺人太甚，那就同归于尽吧！斩我金血，逆转乾坤！好儿子，没想到你竟有如此魄力！少爷大义。父亲，厉老，既然要死，不如成全我吧！我的命，我会替你们活下去的。还得是吞天魔功，我已成就大地之身，我无敌了！徐长卿，看到了吗？如今我已位列地境，我们要么联手瓜分这天下，连天渊也得在我们脚下颤抖。一个连生父都吃的畜生，也配谈与我联手？不想合作也罢，你我恩怨一笔勾销，从此井水不犯河水。嘿，做什么美梦？我早就说过，今日就是你的死期。事到如今，你还敢如此狂妄？徐长卿，笑死吧！此道林总还敢虚张声势，是不是虚张声势？回头看看不就知道了。法相天地，弹指一挥间罢。别杀我！只要你饶我一命，我宁做狗我也愿意。我可以帮你对抗天渊，我可以。吞天魔功，这是我圣宗的不传秘术，你怎么可能会？天下宗门天炸，徐长卿灭我魔宗，收我所有合作者名单，想要命的立刻联手杀他！徐长卿，完了！本座不再西迁，诸位受委屈了。我会亲自开炉炼丹，施针疗伤，算是对本座失职的补偿。淤血已散，这是天命辟血丹，服下后调息半颗，不仅伤势痊愈，对你的根基也大有裨益。师尊，石佳瑜姐姐是你的伴侣吗？是，她是我的挚爱。那师娘她介意多一个人侍奉师父吗？天哥，当年从贫民窟把你救出，是因为看到了一块蒙尘的璞玉。我惜才不想看你的天赋被埋没，仅此而已，绝无杂念。天哥，缘分二字，最是强求不得。我知道了，师尊，我都懂。好了，师尊放心，我素天哥拿得起，放得下。为师希望你知道，不妨用心看看身边的人，这世间定有良人能真心待你，你当去尝试。谢谢师尊，我会重新审视周围的人的。
青青临死前那一招太阴了，那道传音广播出去，恐怕都会宗门借着替天行道的名义来围剿我们。正好借此机会来一次彻底的清算，给这个规定立威。放心吧，这场大戏的舞台我已经想好怎么搭建。师尊，这件事关乎大陆存亡，您放心，我有分寸。佳玉说那些宗门提前攻来，我需要你坐镇大殿。我都明白，你放心去吧。宿主，您终于舍得召唤人家啦！我还以为你有了大地修为，就把我这小系统忘了呢。少贫嘴！系统定位地球坐标，我要回一趟老家。嘿，坐标已锁定，鉴于宿主当前需求，正在为你匹配最佳时间线，传送开始。啊，乖乖，我这才离开多久，怎么感觉一步跨入科幻片了？宿主啊，这里是您离开后的第300年，本系统特意为您选择了最适合你的时代。300年，沧海桑田啊！您可以随时返回，那边只过了一瞬。啊，那就好，不然回去家都被偷了。严重警告！严重警告！全程停止运行。帝国300年不见，你没有一点衰老啊！先祖，这多亏了基因科技的突破，如今大夏公民的平均寿命已达1000岁，我这也才刚入壮年。1000岁，好啊！那这天下局势如何？先祖走后，我们将大夏龙旗插遍了全球。如今蓝星已无国界之分，人类命运共同体不再是口号，而是现实。你是说，大夏已统御蓝星300年？师公，您格局小啦，何止蓝星，现在整个太阳系，从火星基地到冥王星前哨，到处都是我们大夏的星港。仅仅300年，你们就走出了摇篮，迈向深空了？那是自然，我们大夏人骨子里就有着探索星辰大海的浪漫。好啊，好啊，终于实现了！可喜可贺，可喜可贺！是啊，这盛世终如先辈所愿。这明明是天大的好事，你们两个大男人哭什么呀？我在那边遇到了点麻烦，需要借用一下大夏的力量。没问题，你要多少，大夏就给多少。答应的如此爽快。嘿嘿，叔公，我现在是大夏星际联邦最高执行官兼3军总司令，整个大夏权力最高的人之一。很好，部队集结需要多久？立刻！立刻？没错，就是立刻！只要你需要，我们下一刻就能为你去任何地方。叔公，若无您当年力挽狂澜，人类早已灭绝。您的恩情我们一直记得，我们大夏1万万人民都愿意为您赴汤蹈火。好，这份心意我领了。先让我看看如今的大夏军威。这等规模，当真是令人叹为观止。这火力覆盖，恐怕连大地都要散避锋芒。先祖，全军出击吗？全军出击动静太大，1/4给我调集蓝星本土1/4的兵力，无益。遵命，大夏第4联合舰队即刻待命。请先祖指示，越前坐标。先让他们在近地轨道静默待命，等我信号。是。哎呀，大家别这么紧张了。我们此番前来，并非为了灭门，只是想请徐长卿圣主出来叙叙旧。痴心妄想！我原初圣教乃正道魁首，圣主何等人物，岂会向你们这群背信弃义的蛇鼠之辈低头？哟，这位小哥哥火气好大呀！合欢族的妖女，收起你那套下三滥的媚术！有个性，等会儿动手记得给他留口气，我要带回去。让徐长君滚出来，我们只要他一人，否则差评此令。放肆！圣主早已正道大帝，
你们这般猖狂，难道就不怕吗？大地又如何？兄弟们，踏平原出胜仗！我看谁敢！哎呀，几十年不见，徐长卿，你这副皮囊倒是越发俊俏了。这么多年了，你还是让人反胃。徐长卿，你可知罪？本座何罪均有？你私自出手，将先天魔宗满门屠尽，鸡犬不留。如此暴戾自摧，你怎能心安理得？他们背信弃义在先，你们是他们应得的报应。你们今日兴师动众，是来替那群该死的魔修讨公道的？纵然魔宗有罪，也该由各大宗门商议后再行定夺。你的行为太过不可控，这就是罪，所以我们无法安心。只要许大圣主乖乖束手就擒，我们绝不为难圣教。你是不是想得太美了？你的嘴还真是硬啊！投降吧！你们几个脑子里装的是浆糊吗？以为凑在一起就能跟大帝叫板？哪怕你是大帝，双拳也难敌四手。就算你能杀光我们，但在此之前，足够我们将你的圣教弟子屠戮殆尽。你也不想看到这些可爱的弟子们血溅当场吧？当我圣教之人被魔宗俘虏，你们装聋作哑，冷眼旁观。如今我力挽狂澜，灭了魔宗，你们反倒跳出来找受害者要安全感。我们那是一时没反应过来嘛。既然在那时选择了沉默，现在就别没脸没皮的拿私自处刑说事。我看你们是做贼心虚，怕秋后算账吧。那魔宗之事，你们几个恐怕也有在参与。你有证据吗？你们今日站在这里，就是最好的证据。尔等与魔宗同罪，当受灭门之罚。真不管这满门弟子的死活了。凭你们这群乌合之众，还没这个本事伤我弟子分毫。看来是谈疯了。既然如此，那就鱼死网破！弟子们，给我上！这究竟是何妖？却能爆发出如此威能！青铜铸造之躯竟然能御空而行！如此巨大的钢铁堡垒，这怎么可能在无神力情况下浮在空中？这违背了天道常理。这到底是什么东西？现在觉得自己能在我这些铁疙瘩把你们杀光之前动我的弟子分毫？既然他不仁，就别怪我们不义，记底牌。虽然代价巨大，但这是唯一的活路了。跟他拼了！哎呀，只要不毁了我的容貌，献祭些修为又何妨？许长青，你也别想出手救援，我们4人拼死也会拖住你，直到这魔兽将你的舰队和弟子杀个精光。现在求饶还来得及，我也许会留下你那些手下一条狗命。总司令，您疯了吗？那是巡航巨变核武！详细先祖。速！这究竟是什么法宝？一击之威，竟恐怖如斯！那结界才是最可怕的，能硬抗这种毁天灭地的爆炸而纹丝不动。许长青的大帝到底有多强？赢不了，根本赢不了，这就是个怪物。4大宗门今日当决。既然活不了，就拉着满门弟子陪葬，自保金丹。喂，想动我爷爷和叔问过我手中的剑了吗？大夏弓舞，折月斩。
一剑斩4地，这可是教科书级别的斩首行动，我是不是很厉害？剑法尚可，心性未佳。这4人修为献祭召唤过一次，不是满状态。知道了，叔公老是这么严肃。接下来怎么处理这些杂鱼啊？清理干净，审判需要彻底。世纪万修士，你将斩下的巨手，好狠的心！这是屠杀，这是魔道行径。恶魔，你就是个披着人皮的恶魔！天道终会降下报应。将整个大陆的安危弃之不顾那一刻，你们也不要后悔灭亡落在你们头上。爷爷，都这么大了，爷爷，300年没见你了，你还好吗？300年，我还好。你这300年有没有给我生过外曾孙？怎么你也问这个？叔公问完，爷爷问。这天没法聊了。任务完成，我撤了。我应该感谢你们，若非你们有生理献祭，这几个硬骨头的老东西还真不好解决。原来如此，为了这虚妄的力量，你们竟然背叛得如此彻底！冤大人，救我！我们还有用。确实，左手恰有一口气，就能要人。这股力量，我感觉我能撕碎大地。复活了！许长青，形势逆转了。这下整个大陆都是我们的囊中之物。是你们的，清楚自己的是天元大人，我们僭越了。你们是不是太不把我放在眼里了？许长青，你屠国大帝时，我一直在注视着你，你确实不错，但你真以为凭你一人就能违抗虚空吗？没想到有一天，本座也会被人当成蝼蚁腐蚀。许长青，时代变了，乖乖受死吧！最后的机会，你们是不是对大帝二字有什么误解？你们知道为什么数十万年来，甚至100万年来，这片天地都出不了一位大帝吗？死到临头还想讲课，他在拖延时间。别废话！我要把他的皮扒下。浩瀚的剑逼着行进大地，却有几分门道。所以呢？良心择物而起，只要你愿归顺于我，这片大陆的生杀大权尽归你手。看来你和这4个蠢货一样，根本不懂何为大帝。你什么意思？难道你以为凭你一人真能打败我这挡了千万年的大陆吗？试试不就知道了吗？师伯，这都什么时候了？稍有差池，整个大陆都会给天元陪葬。是啊，师伯，我们不怕死，我们只怕死的没有价值。我比你们更了解长青，他说能解决，就一定能解决。我也相信师尊，可那是天元本体，万一师尊失手了呢？我们不能赌这1/1000的概率。哪怕只有1/1000，我也不能让长青凯旋之时看到的是满地徒弟的尸体，那对他来说比战败更痛苦，那是伴随一生的心魔。师伯，大义当前，得罪了。等事情结束，出罗愿以死谢罪。哎
哎呀，不愧是折磨了大陆数千万年的老怪物，为了把他的脑袋完整切下来，还真是费了我不少力气，衣服都弄脏了。哟，楚罗，你这是在练拳，还是想给你师伯松松骨？没有，师尊，徒儿是在驱赶蚊子。你竟然单枪匹马斩杀了天元本体，这可是神迹啊！大帝之位竟恐怖如斯，我的老朽心服口服。从今往后，您便是圣教唯一的至尊，地位凌驾于我等之上，无人敢不从。结束了，真的结束了，太好了！不，还没有完全结束。还有何事？